哎，干啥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干啥呀？吓我一跳！你说我干啥啊？我家这后院子天天猫尿狗骚的，是都你尿的呀？我就头回上你家这干来尿了，我这是。你可不信，你家后院这家伙挺埋着的，都是草，我先给他施肥。显着你了，用你施肥呀？你这人咋的了？不，你属小猫小狗的，逮哪尿哪啊？整的猫尿狗骚的。我还属牙狗的呢，我没看我专门找墙呢，就唠唠噎塞的嗑。我发现你这真差劲，我跟你说，你撒了赔钱，听见没？妈呀，赔啥钱呢？赔啥钱？你污染环境了，你知道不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没管你要肥料钱都不错了，还污染环境呢，搁那嘎的。不是你施肥是你自愿的，我让你施了。你是这么唠嗑就没意思没劲，还没劲。我跟你说，你就你一个老光棍，我跟你说，就你这样式的，跟你说，谁看上你倒八辈血霉都得。那你看着我了，你倒八辈血霉吧你。啥意思？我刚才我这嘎达我嘘嘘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你瞅真亮的了？啊？我告诉你，我还是处男身的，我这个，我的妈呀，童子身，让你给看着了，完了，咋的？赔偿吗？妈呀，让我赔偿啊？啊，哎呀，也不是不行。你说你这一晃，在咱们村光棍这些年了，你真的吧？你入赘到我们家得了。什么？入赘到我们家？在上你家睡去啊？在上你家睡去啊？入赘，懂不懂？啥叫入赘呀？就啥呢？就你嫁给我。也不用你出彩礼，我给你拿38万8的嫁妆，完了呢，以后呢生孩子跟我姓，得了呗。你就直接说倒插门就完了呗。啊，对，也可以这么理解，倒插门。我堂堂七尺男儿，我倒插门？你能给我多少钱？你能给我多少钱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38万8吗？外加赶明儿吧，就我爹那酒厂，正好没人继承呢。别说了，同意了，同意了。走，领证去。走啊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是不是早就相中我了？没好意思跟我说，非得跑这哈找借口瞅我一眼，损瞄我一下，快走，是不是？啥都知道你咋样？